这边有一个资料，你们大概了解一下那个这个 AWT 里面呢，Class 里它提供哪一些的这个元件哦。那这些元件的话呢，实际上就可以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用的 label 哦，button 哦，还有像是那个 test 哦 component 里面包含 field 跟 array，这个有点像写网页里面那个有没有？如果是 field 就是一个单一个行。那 array 就是它可以有个范围，多行的一个文字方块。另外 checkbox 有没有打勾 check，就是点了下它可以打勾哈。还有 list 下拉式选，等于是 list 一个选单哈。那其他这个 choice 有没有 choice 就是 option 啊，就是那个可以让我们单选题。如果是单选题就单选的话，就是 choice 就只能选一个。那 check 的话就是多选，比如说你可以从多个里面选项哦，等等的。那其他的话还有这些，那有一些 component 大概比较重要的这一些建构员哦，跟这个方法哦，都会列在这里面，都可以拿来做参考。其他有些没有提到的话，你们也可以试试看哦。比如说，像我们刚刚有提到，像 set back color 有没有设定背景的？这个颜色，那这边的话就有一些说明。那其他当然我们也可以得到目前，比如说某一个物件它的背景颜色是什么，也可以回传回来。也可以 set 就是设定，get 就可以知道说它现在的哪一些这个 background 等等的。那这边的话有一些方法啊，你们大家参考一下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来讲 get，就是说有 set 当然有 get 哈，可以得到现在的。某一个视窗元件上面的一些相关属性，那我怎么得到里面有哪一些属性呢？特别注意这个地方呢，我可以先 set 好某一个，比如说 set size 哈，它为这一个，那 location 位置的部分，啊，最后把它秀出来之后呢，我要得到这个 frame 里面的那个 status 它的状态为何？好，它的状态的话回传呢，如果说秀出来。已经有显示的话呢，那它回传回来就零。好，另外呢，我想要知道它上面的 title 是什么名称。那这个 title 上面我们给它一个叫 friend class 有没有？所以如果我要得到 class 里面的名称，我可以在这个地方加上一个什么 get title。再来的话呢，我想要知道说呢，这个 friend 呢，它是不是 is visible，是不是可以有显示出来吗？那如果说是的话，就会回传回来就是什么呢？true。这边回传就是 true，好，那也就这个地方，我们除了可以用 set 之外，哈，也可以用所谓的另外一个方法，很多地方都可以用 get 的方式啊，去取得，比如说某一个 class 里面它的状态为何，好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我想你们试试看这个范例啊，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。